我们主打的是中欧班列加跨境电商加海外仓。我们将原本50天左右的物流运输时间压缩到了20天，通过我们园区自带的配套的仓储物流，进行一个覆盖整个欧洲1.2亿人口24小时配送这样一个供应链。 推动中欧班列以数字贸易、数字物流、数字金融延伸数字产业链。